亲爱的，我是 Coco，感受到大家对我的爱跟支持，然后你们做我的后盾，我会加油。那这段时间呢，希望你们自己也身体健康快乐。我非常想念大家，我再努力努力。想念你们，我也非常想念你们哦，爱你爱你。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gifts. Beautiful and very thoughtful. 不知道什么是歌迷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。然后一下飞机就看到有人拿着我的名字，我就然后叫我的名字，哎，我不认识你，以为是旅行社，你知道吗？说我是你的歌迷，我说OK，那就4个人而已啦，我永远都记得。然后还留电话啊，然后呢还联络哦，就变成好朋友这样子。他们常常买珍珠奶茶，那是我第一次喝珍珠奶茶，对，就喜欢了。对，那你来台湾其实是蛮快乐的吧？很快乐，我觉得这里很像家一样。我以前很多的点点滴滴就都在这里发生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的成长很多，让我就是变成现在的我，也是很大部分是因为台湾。我给你特别介绍一下，这位他骨子里他是 hip hop。来，哎，真的吗？没有，又。你会叫 hip hop？ 一点点，a little。OK。好，可以不要丢钱。好，就没有了。就这样子而已。我真的很喜欢看你跳舞了，你跳舞真的是力与美，真的。谢谢。而且那个腰好好厉害啊！哎，我有一个新的可以教你啊。哦，来来。要不要学？好，来来来。对，就新的要教。对，我对新舞步特别有兴趣。哎，这个是就玩就是。哇塞！对对对。OK， 看着啊，咚，咚，哇塞！不是你刚那个，你是中邪还是卡到音的？还不错，差不多。要感觉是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是分开的，对，对，对。可是肚子要收进去。我是看你的 MV 好好练。很好啊。对，参加过学艺。对。为了学校，大概几岁的时候参加？16岁的时候。16岁的时候，可是你是个东方人，你去参加选美的时候，他们会不会排斥你？不会，因为我那个就是华人的，华人的妙龄小姐是代表我的学校去参加。对，因为我是学生会的会长，所以呢，就对那老师就想到我去啊，好吧，去玩一玩哦。对，那请问你们这个学生会，就是你们这种华人小姐出去选，选到最后的时候，会不会讲一句？War peace? No， 不会。这个是不用的。对对，没有这么。现在的选美是真的不会讲这句了吗？当然会有啊，我还是看到了，我还是看到。对对对。那男生就 peace love， 就是来这种。这句话很流行。对。那你那时候选的时候，你们主要是选什么？选身材？选才艺？还是？
才艺跟在舞台上的表现，台风，对对，我们是没有要穿 bikini 的，因为太小了年纪。然后呢，就是主要是不知道我在想什么，你会偷心术？没有，我们就是譬如说回答问题，就是看你的整个感觉自信，然后呢就是穿着晚礼服这样子哦，对。其实，在16岁的时候去接触这样的一个选美活动，无形间让你们自己突然长大很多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是有帮助啊，因为其实在这个选美里面呢，你认识到很多其他的同学们，然后就是在不同的城市，就是大家这样聚在一起，然后呢就懂得团结，然后呢就是要玩这个新的环境，你要学很多东西，很快，就是那种应变能力要很快。那那次之后还有没有参加过别的选美？没有，就是唱歌比赛。你是唱什么？我是唱这个 Whitney Houston Run to You， 在巴黎拜年的歌。那你肯定赢的嘛？因为东方人能够唱到这么好的，大概只有你。可是他们其实之后呢，有这个评审，其中一个评审他就告诉我，他给我满分。然后呢，他说其实我吃亏就是因为我唱英文歌。哦。对，我唱英文歌，所以。可是我觉得我已经很足够了，我很满足了，对。因为其实你不是专门去参加那个比赛的嘛，所以对你来讲，我完全就是去玩，没有想到啊我要进娱乐圈，完全没有想过。其实进入演艺圈很多人，包括 Coco 一样，都是无心插柳就进来。对，那千万不要每天为了进演艺圈把自己的生活都搞乱。对对。那你是根本永远也不会进来。对。对不对？因为对你影响已经太大。没错。那后来出片之后就到台湾来了。对。那你那个时候来过台湾吗？第一次，对，第一次，那个时候是火热动感啦啦啦，跟八位，总共八位歌手有，郑秀文啊，许志安啊，梁汉文啊，我们八个人，那我是最新的一个咯。然后呢，我从来不知道什么是歌迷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。然后一下飞机就看到有人拿着我的名字，然后叫我的名字，我不认识你耶。以为是旅行社，你知道吗？机场不是很多旅行社接机的。我不懂他们为什么就是拿着我的名字，我说我不认识你，他说我是你的歌迷，我说OK， 那只有四个人而已啦，我永远都记得，然后还留电话啊，然后呢还联络哦，就变成好朋友这样子。他们常买珍珠奶茶，那是我第一次喝珍珠奶茶，对，就喜欢了。对，那你来台湾其实是蛮快乐的吧？很快乐，因为台湾真的比起来跟香港又不一样，很不一样。我觉得这里很像家一样。我以前很多的点点滴滴就都在这里发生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的成长很多，让我就是变成现在的我，也是很大部分是因为台湾。是。那你对台湾来了以后上那个台湾的综艺节目啊，你有什么感觉？有什么感觉啊？会不适应吗？不会啊，很好玩啊。我觉得可以让歌迷看到另外一面。就是更加的了解，因为有时候只是听音乐，你也不是很懂这个人。可是呢，透过节目啊，我们可以聊一些其他的东西，就让他觉得哦，原来他是有想法的，或者啊、哦，他是有内涵，或者他很可爱、很活泼。那你是算想得蛮开的哈。对。因为很多的歌手啊，上综艺节目，他们都觉得很痛苦啊。真的吗？因为会被整啊，会玩游戏啊，你有玩过游戏吗？有啊，以前都有啊，以前所有的节目都有玩过啊。我记得我第一个通告是好彩的，有看头，阿亮的那个。我告诉你，可是呢，我那时候是发片了一个多月都没有人给我机会啊。对，我因为我以前是一个小公司，那人家没有听过李玟是谁，然后呢，我就每天就看着其他同期的歌手上节目，我自己看着。电视，我希望有人可以给我机会，因为我觉得我可以表现得很好。每天坐在那里看，每天看着人家，然后终于就有这个节目，我觉得是桃子姐。然后呢，之后呢，我上了节目，然后我很卖力哦。然后之后呢，他们说，Coco 刘好像加州阳光。然后我是穿的就是那种那个中空的，然后短裤啊，对，然后个 bra top， 然后之后呢是唱着抒情歌曲。就完全就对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对，快歌的打扮，可是抒情歌曲，就留下一个比较深刻的印象，这样。那你那时候同期的出来的有谁？是一个女生，然后跳舞很厉害的，我现在记不起来她名字。温岚。不是，94年的时候。94年的时候。哦，那时候我还小，不太清楚。对，还有SOS 啊，范晓萱啊，对的，他们都比我晚一点点。你喜欢台湾吗？喜欢啊。他喜欢台湾的小吃吗？很喜欢。很喜欢哦。对。你最喜欢哪一个？我在这里常常呢，我觉得我最快乐的时候呢，就是吃饭的时候。而
而且我食量是惊人的哦，我可以吃就是三碗饭至少，我没有问题。三碗饭、啊？对，至少三碗饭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小时候我妈妈煮东西给我们吃呢，那个碟是这么大，然后都是饭。所以我常常叫我自己是饭桶啊，我一定要吃很多饭。他无所谓，因为没有，就是吃饭吃很多。Coco 运动量很大嘛，那跳舞的关系，对不对？所以你都不会胖。谢谢。可是呢，就是所以平常的我真的是很爱吃东西，我很喜欢吃东西，甜点啊、点心啊、什么小菜啊、青州小菜啊、我都好喜欢。吃东西都不忌口就对了，什么都吃就对了。也要看，如果我要唱歌就不能吃辣，因为我喜欢吃麻辣火锅，可是我是吃小辣。哇，可以啊！看这个上帝不公平，看我们这个每天吃不了半碗饭的人还肥得跟猪一样，每天吃三碗饭他就这么瘦。